桑叶煮鸡蛋3个搭配要记好。第一，肝火旺、眼睛肿痛、口干口苦的朋友，可以试试桑叶加菊花煮鸡蛋，能疏散风热、清肝明目。第二，肺热咳嗽、痰黄粘稠、口干舌燥的朋友，可以试试桑叶加鱼腥草煮鸡蛋，能清肺润燥、清热解毒、利尿排湿。第三，下焦湿热、尿频、尿急、尿痛，可以试试桑叶加车前草煮鸡蛋，能够疏散风热、利尿通利。你都学会了吗？